恐龙祖先的故事。很多年前，我还是一只小鸟鳄，但现在我已经老得吃不动东西了。从前的许多朋友和敌人都离我而去了，这个世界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还记得我刚从蛋壳里爬出来的时候，大地上生长着高大的树木。妈妈告诉我，它们叫苏铁植物。不过我最喜欢的还是湖边上的蕨类植物，累了的时候趴在上面很舒服。那时候我长得还很小，在我眼中，这个世界充满了未知。脚下的大地仿佛没有尽头。动物们可以在陆地上的任何地方漫步。那时，这里的气候一年到头都是温暖潮湿的。动物们吃饱喝足之后，就懒洋洋地躺下睡觉。不过，据说在内陆的大地上还有很多地方终年干旱，最终形成了沙漠。我和几个兄弟跟妈妈住在一起，我们常常在树荫底下等妈妈给我们带回来食物。有时是一只一品齿龙，有时是一只巨河鳄。一品齿龙是一种早期的爬行动物，长得又矮又粗，喜欢啃食植物的根和茎，还喜欢吃带籽的蕨类植物。后来，它和那种蕨类植物都消失了。巨河鳄是一种长得很像哺乳动物的爬行动物。它长得很小，还没有一品齿龙一半大。巨河鳄牙齿坚硬，以树叶和树枝为食。我记得巨河鳄还长着几根滑稽的胡子。开始的时候，妈妈把猎物带回来分给我们吃。后来，她直接将活的小动物捉回来，让我们利用这些小动物学习捕食本领。妈妈说，终有一天我们要独自生活。慢慢的，我和兄弟们学会了用前爪捕食小动物，也学会了潜伏在树丛中，等小动物经过时袭击它们，还学会了如何与敌人打斗。有一天，我独自去湖边玩，在一块岩石上，我看见了一只龟龙。当时它摔了一个跟头，怎么也翻不过身来。我就用爪子帮它翻过身来。从此，我们成为了好朋友。龟龙的样子并不好看，它身体宽宽的、平平的，背上长着一层硬壳，壳上还有很多坚硬的凸起。龟龙喜欢啄食那些带壳的贝类和虾蟹。龟龙的岁数很大，它知道很多事情。他说，在40多亿年前，地球就诞生了。那时的地球还是一个火热的气团，根本没有生命存在。在地球逐渐冷却的过程中，地壳形成了，火山开始活跃起来，地球内部的物质以火山喷发的形式从地心喷出。地球温度继续下降，水蒸气变成了雨，雨水汇集在一起，形成了大海。到了30多亿年前，地球上出现了简单的生命体，